Hello，又回到我们学习的时间了。来，我们继续我们上一堂课的 invoice。invoice 比较长一点，其实不讲很长，它不是讲多东西，只是我借助它来教，就是这个课程啦。OK，刚才第一堂课已经是讲那个增加新的 item。在开着 invoice 的时候，第二就是有 DO 直接来到我们的 invoice。当然，如果你有了 SO，不要解开 DO，直接去 DO，直接去 invoice 也是可以，没有问题。那我现在第三堂课呢是什么呢？OK，一样，我们按 SN。OK，我们找新的顾客，那就是我们就找 IOI presentation。OK。就按12号，OK。那么到这边，OK，大家应该还记得，就是说 invoice 通常就是 term，就是说放账的，可能30天、45天、90天。那么这一个东西我要放在哪里，以便它可以印在那个单那边，让顾客知道呢？就是在这个 bill term 这边，OK，bill terms。OK，比如说这个我要给 30 days，OK。OK，就是这样子。这个没有什么，这个只是一个 remark，以便它出现在你的那个单的那边。OK，那么我就按 accept。OK，那么我们现在要开单了，给顾客。OK，so 现在他要加了个华为。OK，华为来讲，他要2步，我给他3800。OK，看到吗？看到吗？OK，可能我有给一个价钱，这个就是我们之前在 item 做好的那个一个卖价的三个价钱，所以他知道，说我现在卖个3800是没有问题的。OK，那么刚才那个30天那个 terms bill terms 那个只是一个小的细节了，不算了。OK，接下来我们要学的是什么呢？就是 discount per item。什么叫做 discount per item 呢？discount per item 的意思就是讲，他跟我买很多产品，但是我不是全部都有给 discount 折扣，就是没有全部给折扣，就可能就是某某其他，只有几个产品我有给他折扣的。好比如说这个，我有给他折扣。那么呢，在哪里呢？OK，你看到这边有个 discount 这边有三个格，是什么格呢？OK，我先介绍这些格先。首先前面这两个呢是用 percent 的，OK 是用 percent 的，就是 percentage。就是说我扣1%啊，2%的，怎么会有两个呢？这个我自己个人呢所看到的，就是在五金店，会有看到了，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就是他们 discount and discount，就是扣除了再扣一次。通常一般我看到的是在五金店，就是 spare part 不是五金，就是spare part 店呐。OK，不过场遇得到的。最后这一个呢，就是价钱。什么价钱？就是说我们时常看到 OK 38.5块，哎呦，discount 那5毛给我咯，说什么还要38.5块？那就是5毛钱了，就是你直接打的那一个价钱。OK，那么现在我先放第一个，我先放给他一个percentage 的 discount，那么我就给他一个1.5%，OK，1.5%，它就会自动帮你算，就是扣除114块，OK，这个是 per item，OK，所以过后我就 save。那么我现在我开第二个产品，可能就是 Cola，OK，Cola 来讲，可能我只是买2罐，OK，2罐3.2块，那么在这个情况来讲，可能顾客说3块钱，那什么3.2块？之前我跟你买了这么多，可能有这样的人那我们讲啦，打个比方啦。那么那2毛钱怎么样？你没有找去算多个 percent 的吗？我们直接就是在这边放一个20%，它就会扣除20%的。来，你看啊，我按它 save，那变成3零几，就是因为我扣除20%。OK，来。这个就是我们的 discount 的做法，OK，就是说，可能我现在顾客又给我买这一样东西，可能就 according，他买的是一套，所以一套呢，我就没有给他就是 discount 啦，我们没有给他 discount，所以我没有就说折扣啦，我们直接就把它 save 进去，所以
在这个三个产品一共有三种，一种就是以 percent 来折扣，就是 discount，一个就是直接以那个价钱，就是那个零，就是它零头，我们就是把它删除掉。当然不一定是零头，你就是可能扣除一块两块，你也喜欢。第三个就是没有扣除，就是没有任何折扣。那么我们就 print 出来看有什么特别，OK？就是这边可以看得很清楚。对，第一个他买两个3800，然后我扣除他一个 percent 的，所以3800乘二 discount 了就剩下7486。那么这一个呢，两罐块六，我扣除2毛钱就3块钱。这一个因为我没有 discount，所以没有的扣除。OK，那么在下面这边可以看到了是9188。OK，可能到了这边你会问，诶，为什么上面有 discount，这边没有 show 出来的呢？因为上面的 discount 已经这个价钱是已经 after discount 了的，如果你再把这个 discount 放下去来讲，不是扣了再扣亏本哦，这个是已经扣除了的。那么关于这一个是什么的 discount 呢？这个就是我要跟你们讲的，系统里面还有一个叫做 total discount，就是说它总数加起来再给到你一个小小的 discount，类似这样子，是在哪里呢？来，我们学今天的第二堂课就是学这个关于我的 discount 了。我还有一个叫做 total discount，刚才我们学的那个是 item discount，现在我们要的是 total discount，也就是讲全部产品我再给它的一个 discount。OK 是什么呢？OK，来我们出期先。OK，因为当你一 print 了之后呢，系统是自动帮你存入的。就是 save 自动的，那么我们就要去找回那一张单来先。OK，就是这个了。当然，这个 total discount 不是要我们 save 了之后又出来去找，然后才给他 discount 的，因为我刚才是要给你们看 item discount 的，就是说 item discount 先。其实呢，item discount 和 total discount 是在同一时间开单是可以做的，只要你们知道是在什么地方就可以的了。来，我们进回去薄利。OK，刚才我们是这样开，对不对？OK，我们一般来讲，我们是这样子做，没错，不用出期先的，我们也不用 print 先的，就是关于那个 total discount，我们直接可以在这边做，就是说一张单是做到完才出期，不用说出期再进来开的，明白吗？那么这个 total discount 在哪里？就是这个 footer，OK，看清楚，就是这个 footer，就是说我们讲的 total，就是这个数目再给多一个扣除。OK，刚才是讲产品 item discount，现在是 total discount。OK，那我们按这个 footer，所以也是一样，它有3次 percent。如果你要给的话呢，或许你不要给 percent，我要给他就是说，有顾客讲有钱一咯，那88算什么？比如啦，打个比方。OK，如果你是 percent，你就放 percent 了。然后比如说给的一个一个 percent，它就会扣除91.88块，那么就剩下90.96块，9096.12块。如果我不要的话呢，我直接可以给它扣除一个38，就是说9150块，看到吗？这就是9150块。所以 discount 呢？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 total discount，把总数再给到一个折扣。这三个，如果你把它一，就是扣了一个 percent，再扣一个 percent，再扣一个 percent。如果你有给他这样的优惠，如果是没有的话，可能这个就是讲，哦，你是普通 member，我给你一个 percent，可能就是某某，我又你有得到什么，你到了一个什么，他给我又再扣除你一个 percent，可能又到了一个，我又给到你一个 percent，也是有这样子的情况下了。当然，我不要给 percent，我直接给一个价钱扣除也是可以。那么现在我们按 print，preview，上面是没有什么动到，因为那是 item 的 discount。我们看下面，看到吗？total 3,188块，然后我们在 total discount 那边再给到它一个38块扣除，所以 net 就是9150块。这就是这个 discount 和上面的 discount 的分别在于哪里？我怕你们 confuse，就是讲解给你们清楚了，知道？OK，那么我就按这个叉出去，cancel。OK，
那么，关于 invoice 这个就是这个课题的 invoice 是讲 discount 到此为止。那么我们下一堂课再见。